大家好，欢迎收看糖糖亲子游戏。这是汪汪队立大功的天天。天天是汪汪队立大功里面唯一一只女狗狗。大家知道天天的交通工具是飞机，对吗？只有天天可以在天上飞。今天呢，我们就跟着天天一起组装这架飞机。这是一架可以拆装的飞机玩具。飞机在包装里面，我们看一看。这是拆装玩具，包装上面写着拆装玩具，品名卡通拆装玩具。现在把包装打开，把飞机取出来，里面有一把螺丝刀。这是拆装飞机的工具。先把飞机上的每一颗螺丝拧下来。先看看这架飞机吧。这是螺旋桨，可以转动。看看整体的看一看，看看前面后面。等一下，好组装。现在把每颗螺丝拧下来。小朋友们喜欢玩拆装玩具吗？可以锻炼小朋友动手动脑的能力。这是一款益智玩具，可以让小朋友更加聪明哦。螺旋桨取下来了。哇，又拆掉了一颗螺丝。接着拆。还有最后一颗螺丝。瞧一瞧，飞机上面还有螺丝吗？好，所有螺丝全部拆掉了。这是飞机的主体，变成了两半啦。现在开始组装吧。先组装飞机的玻璃。组装螺旋桨，装上螺丝，粘紧一点哦，这样飞机才结实，不会散掉。这里是驾驶室。组装另一边驾驶室。
粘的非常结实了。还有这里飞机的腿，1、2、3，拧紧了。好，还有另一边腿组装上。先用手把螺丝拧2圈，固定一下螺丝，然后才好用螺丝刀拧得更紧一点。好，把螺丝装上了，还剩下2颗螺丝。这颗螺丝是装在飞机的前头的。好啦，还剩下最后1颗螺丝，这架飞机就要组装成功喽！加油加油加油，小朋友们，我们一起加油好不好啊？哇，这架飞机我们就组装好啦！瞧瞧，是不是和原来一样呢？这个螺旋桨可以转动。太棒啦！这架飞机我们就组装好了。好了，小朋友，我们呢今天为汪汪队立大功的天天组装好了一架新的飞机哦。节目到这里就要结束了，欢迎大家收看我们更多的视频。喜欢我们的视频，就在屏幕下方点击订阅关注我们。小朋友们，拜拜。